黑妹吗？真的是。
给鸟了，那我锤你了呀，大不了我送 buff， 无所谓啊。没加速了。我觉得他都能吸一只鸟出来了都。没种子了，不能白给了。蓄力刀干嘛呀？完了，我炸了。比较好了，多谢了啊。
赶紧燃气。右边有人，但我没听清器，怎么打呀？有听清器，不赶紧。简直看见人我不能锤，太伤心了。看看是谁吧，反正先知的话早就跑了。你万万，这是个医生。黑妹，医生怎么抓呀？我不可能把闪现用了吧？干嘛呀？他只能装救了。无所谓，困兽之斗，我还有闪现，怕啥？早点这样打不就好了吗？你看这里特适合小丑，因为他有拉锯，不适合爱乌龟，那就是白给。哎，你要被扯进来呀！先知呢？补救吗？哎呦，卡了一下。
没人滑板，先只要起来补电机了，不着急。 摸了根针，然后再推回去。他要点的估计有一个人能跑，不敢点跑了。 哪里亮呢？ 看错了吗？ 感觉开局拉锯我是锯不到人的，又有先知，又有调将，又有黑妹的。 怀表调香，修。这么喜欢盖板子啊？ 觉得你一个怀表，你能跑哪去？
被盖了个半死，贴点狙吧，贴点狙我至少能出刀子。 跑哪去了？有人抽箱子。 地下室好像，没有地下室啊。 哦，有地下室在这儿。哎呀，哎，我傻了。 Yeah.
啥图啊？等半天也没看到一刀，脚克。 三百，他想收我电机，我只要我修得够快，他就守不住，可以算你狠。 佣兵补我电机啊！佣兵在干嘛啊？佣兵在逛街。 算一个暂停破译，我去救人了，还真给捞下来了，我日！ 这他妈还跑了？真的假的？
还滑板加速不是杰克。 对，今晚打人，金身杰克。 吃了个实体刀，先知活了。前方还在撞，送了个二级技能，嗝屁的。魔术师也嗝屁的。 下一波我要去救了。 发粉，杀个锤子。
哎，好像还有机会。哎，能平，平个锤子。 有种你锤死我！谢了。 金山钢交，低交牛逼，给你鼓个掌。问安排，问题是 CSGO， 有血性成分，我不知道能不能搏啊。可以了，两台了，一般人达不到他这个操作了。抽4号，然后往红毯跑。4号是不是有人在修啊？ 可以，这把我只需要修电机了，这把躺好了。女巫那边失误了，他手撕失误了，被前锋无伤救了，还扛到刀了。 目前还在六，六道闪现出来了，我都已经点完一台电机了。
那你修，那我拆一台呀。应该是小门那边遗产，要么就是这台是先知的，小门是前锋的。那这台是先知的，前锋的那台在小门。顶住，马上修完了。我专心破译，我估计他主体过来要牺牲我了，无所谓。我日！魔术师够骚啊！还在那蹦，多弹不低，脸上有电击，不需修。啥屠夫啊？有蜘蛛玩红蝶，这不炸了吗？三跑鱼丁，不是很懂你们信仰玩家。前锋在骚扰了，前锋没兄弟，这把需要多修一台。哎，那什么东西在修魔术师？那魔术师去修三连，我修人王那边。锦城，哎，汽油刀。然后他那玩意儿秒救了，真就不救人了，结实真惨呢。咋修的这么慢？我不救，我绕一圈。太着急救，我会把他耍死。
还行吧，只能卖了，没办法了。哟，这七十刀你都敢打？好像想好没修完啊！哦，我救不了了。附近有耳鸣，他慌。他个第一脚。不是，这运气也太不好了。小丑，好像推我了。撞墙了，要么就剧本了。好像他打中啥了？怎么插刀了？应该是香水吧，秒回了。可以两瓶了，这把闪现，闪现不让他回血了。
封装一刀，哦不对，封装和章子没一刀，也不一定，也许他只是点了个彩板而已。你说人皇呀，魔术，什么肖三连也一样，那就是重新起一台了。农民岛啊，调香也倒，技能还不知道，盲猜闪现嘛。救一下吧，这不救不行了，卖的话估计平局也难。放了，我都是被震慑了。天气重新起一台，电机肯定是被守住了，让他俩摸去，然后他们去救，挂死救，我反正不去了。不是你摸调香，调香他自己重新起一台，搞啥？那你佣兵怎么扯下来啊？你要扯不下来怎么办呢？扯是扯下来了。可以扛到刀了，至少还有机会。那下一步可以当心脏了。闪现交了，直接点。敢交闪现，那大家炸！等我刷个400分先。这你敢敲？这你敢修？没死过，
QT 了。他是放狗了吗？哎，我进柜子，你气不气？我还要吃你一下，像只猴子。哎，爽！救一救！等你救都已经二挂了，等你救。哎，我猴子呢？哎，我摸起来了。换东西了。应该晋升，盲猜。偷你人，当面区。蹭一下猴子。哎，我的三层猴呢？这也能蹭吗？哎，那我三层怎么没了呀？好吧，应该是单独计算的。我蹭就完事儿了，蹭。留了留了留了。
三二一，没得。哇！打我有用吗？你打我，你打我还来，我还要揍你！拜拜。不轻松又能上分，死了直接下一局。你看胖子排位都不打了，直接 CSGO。香水嘞，黑白你香水都能空，秒倒卖了。不能去墓地，等会小木屋往三连那边修。我觉得可以卖了，看前锋卖不卖吧。反正我要是前锋，我就把他挂死就。早就叫你卖了，你看这人没救着自己栽了，这下好了，保平局。吸，对，吸就对了，吸得走啊你。一飞也没用，你还不让我蹭猴，我今天非要蹭。所谓三层，前锋摸好，前锋有怀表，你要换挂你就炸，借尸也能救。我下来我还能给他投篮一下，稳赚不亏。
就牛逼！啊，前锋不好呀，前锋有怀表啊。这一波一点都不灵性，要么借尸过来就怀表蹭一下，没怀表这波就输定了。那天王师还在抽宝贝，那天王师真的是个瓜皮，你现在敢有屁用啊，刚才在那抽宝贝抽的挺开心的，我他妈飞了。真的是一点都不灵性，为什么都六阶十个星了还能排到五阶的人呢？老远就看见一个火飞过去了，还不带不张狂的爱哭鬼，小心把马拉松了你。那我就不管了，爱哭鬼的话开长球救一下。他怎么可能带金身？他带金身怎么抓人啊？爱哭鬼必须要闪现或者插眼。他带金身，他就炸了。是金身，我他妈也中，中死他。哎，技能都没用你就死了呀？那肯定金身了呀，我还中个锤子。不亏，哎，稳赚。现在为什么？哇，杀你都不需要闪现了，我的天！你想等火，我知道。那你等完火，你空了，你有15秒，你咋办呢？你刚才 F 交了，你敢切吗？你看，现在又起来了。好吧，送了个二级火，你真是谢谢你。真是谢谢你了。哦，牛逼牛逼，哦牛逼，打中我了。你挂吧你挂吧。金身这么快啊！
所谓，黑妹过来救，魔术师加电击，大心脏跟你说再见，我还有怀表，机身换了。哎，他要救不下来的人，我可以自己捞。还打气吊刀呢？把你当点起来喽！应该换了传送。溜了溜了溜了！上把的那个吧，直接血崩。我不要盲女，我能怎么办呢？先拆树啊，来了，马上跑起来。他耳机还挺不错的，至少能听见敲钟的声音。带你环游军工厂。手机的时候。你看，他就开始抓牛仔了。我说怎么来着？带着张狂。刚刚他大方找我，花了点时间，没找到人。我不敢敲，我不敢敲。这人耳机挺不错的，还敲了暴露了，我就炸了。说完再敲。现拆师傅在修机。真的是跳出来接快递，假装跳，插眼了。三，交错结束。
你们点个移走不会少块肉的。那我就直接跑了呀。他还以为我在那边跟他绕呢，他火用了。那我重新修一下。不是你们三个人骑一台很难吗？3连他也没换几排啊。怎么都不敢修啊！我管你了，我直接点了告辞。菜树刷刷分。我克，皮痒球锤，哎，走了，还找猫请假。死都不忍，两个窗户能玩一下，目前死不了，还有鸟，下一个不忍20秒，大概他能顶40秒，他如果蹭到十几刀40秒，没蹭到估计就30秒左右了，鸟呢？修完沙包，修大房。十几刀，佣兵不扛，鸟交了，可以，还能活一阵子，
还往我这边待 ，nice。反正他没装潢，当面修无所谓。目前也没交技能，估计是传送或者是，反正不是菜，菜的话我早死，早锁定机了。有喽。然后我再过去修，正好帮一下先知，幽冥岛，先把幽冥摸起来也行。这搬个锤子，这几秒钟没到就死了，翻窗户呀！告辞。这都没打中啊！我简直就是站着不动，让你打你都打不中。幽冥治愈掉了。闪现啊！换牌了，换了传送。闪现刚交换传送的话 ，CD 很长。哎，我修啊，你修啊，哎。被搞得救不下来了。要传送了，问你家哪去了？自己开了吗？那我拖一刀，他竟然传送交了。你要是踩这个板，我就救人；不踩，我就不救，我就给你拖。哎，我能剩三枪口呀！他如果打我的话，一刀马上没了，我能把幽冥带走啊！等他一刀结束啊！
一下了一波插刀，<笑>带不出去，带不出去。如果刚才扛到刀就好了。哎，我这也开始卡了。 修三连，约瑟夫，完全不虚，甚至被暗杀了一刀，没带彩板。 鸟还没回来，修不完，要退好多。防一手近战结束，给我一刀，我先躲一下。 应该45秒能直接点了。这个约瑟夫有点上头，他属于那种垂死人的那种。刚才应该是打中鸟了。 鸟交，全先死了，挂上拍照了。最近的相机是在小木屋里面，躲一下。 把他惊吓走了，也可以不救，只是刷个分。小木屋有点鸡，我要去救，我要去修一下。灵性，性倾向。哟，吓人，在那蹲着，找医生。 哎，给我摸一下，留个汤，留个灯。哎，扎的好。哎 ，nice， 也救不下来了，哎，牛逼！再扛一刀，哎！哎，二楼有机子没人修，哎，不挂。 躲一下，躲一下，他拍照了，他拍照的球吧。
看，一脸要暗杀我的样子。你慢慢自己骗自己啊，拜拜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出现了，这个屁都没捞着。那么好呀、啊！我目的达到了，好像没摸好就够了。打我没前途，开刀。在上头，接收啊！皮一下，没事，医生有 buff。点不开，点。你现在拍照有啥用啊？换牌了，不过闪现刚用了。再见。闪跑了。角落机吗？有人凶吗？
谢妍希的神星，杰克抓魔术了，吃的还是巫人，带来张狂，不一定，刚才可能打娃娃了。吃完去小船看看吧。本身交是交了，但被巫人打死了。小船不用去了，要补佣兵电机。可能这个信号发错了。我希望佣兵不会觉得我要去救人。这都能无伤救物的吗？魔术师都能无伤救物。他要针对死魔术师的话，这把就往平局走了，那要保他呀。娃娃大船去了，娃娃一台，杰斯自己修一台，他修得动的，一个人受伤的减速减不了多少。杰斯就结实救救扯不下来啊，佣兵没救了，完了，瘫怀表了，这波再要佣兵再救一手就好了。佣兵救了，那我去补电机。送了，他还真是想要打平局啊！应该下一波要找我来了。缓慢加速，再见。还不翻这个窗户，真带张狂啊！隐身交出来，没封窗怪不得。隐身再交。该绕大圈的，没踩板。那我是。刚才娃娃没死，娃娃这边电用光了，吃了巫人，打到尸体了。
我先走了。这是要把我卖了呀？谢了啊！一波加速，再见。再加个速。快走吧，大哥！我有三层火就好了。谢谢十九的平民守护。女巫，女巫怎么装呀？找黑妹了。不过女巫这波节奏挺差的，应该能丢两台，黑妹还没倒。加上我这台也能去玩。坐车了，好像女巫跟他一起坐了，好像。哎呦，撞墙了，问题不大。我没圈啊，我没有圈，去不了。哎哎哎！哎呀，我去，早就应该踩了个圈了。发信号，黑妹发信号，把车开走。
还放狗吗你？是你的信徒，一看就知道。黑妹也就踩个圈啊。我的妈呀，点了。看能不能溜去起点吧。结果娃娃跟着我，我有点慌啊。哟，放狗了。米色服务牛肉估计秀一半又要退回去了，好能狗啊，一个人都没找着，炸了炸了，叶师傅炸了，哎，防止他金枪结束给我一刀，躲一下。相机 CD 应该快好了，苟一下。没有，他追人了，急着修。闪现打鸟。还是死
挂 VIP 了。他上楼，二楼有照相机，看他拍不拍。还是打的前一支，先用灭了29。往金箱里面走，只要这个限制懂，往金箱里面走，他挂不了你。他在限制时间，那就炸了。OK， 他在金箱里。摸两下松一下，他可能要偷我。我直按了 Q， 没按出来。骗谁呢？揍他可以。我知道他要过来，这就没办法了。当前不可使用该道具，应该是摸电机的瞬间，按你家 Q。要不然你要换个市场踩一下电机吗？等一会儿。哎，你真敢修啊！没进镜像，亏了，看能不能爬进去。他在双手电击。果然刚才还是应该爬的。弹气流刀，你再去弹一刀，不敢弹。打气球刀了，别救。不着急，完全不用着急，我才刚上树。丑啊丑啊，你玩个蛇皮骰子。香水可以，神器哎，我还有
还没一刀，打谁谁白给。